听友心如潮，故事在燃烧。欢迎收听今天的捉鬼道人故事。更多本系列的故事收录在捉鬼道人的播单中，播单链接就在视频下方。上一集说到，歌手庄宇宁为了出名养小鬼，以血肉奉养，结果因为丢掉了小鬼灵体，被小鬼反噬。茅山弟子叶绍阳想要找到建议他养小鬼的朱中营，却没料到朱中营已经疯了。庄宇宁说，他得了神经病，已经好长时间了，天天嚷着自己儿子丢了，家人带他去了很多地方都没治好，有好几次他偷偷上街，把人家的孩子抱走，被人当成过人贩子。现在他被家人把他关在家中，门都不让出。我前周才去看望过他，他病得越来越重，不像个样子了。叶绍阳问道，他养小鬼吗？庄宇宁闻言猛然怔住，喃喃道，他说他朋友养过，他自己的话我不知道啊，莫非他是因为养小鬼变成这样的？沉吟片刻，庄宇宁向叶绍阳哀求道，叶先生，如果真是这样，请你一定要出手帮帮他啊！叶绍阳看他情真意切的样子，点点头道，你回头先安排一下，我先去见见他再说。现在我先跟你回家，去看看那个你之前养鬼的香炉，你没有丢掉吧？庄宇宁点点头，立刻站起来要走。女警谢雨晴开警车护送他们。回去的路上，叶绍阳继续科普着关于养小鬼的事情。他说，活养的小鬼跟在家里供奉神像差不多，心诚则灵，时间长了的确能改变供养者的气运，但是对事业和生活并没有太大的帮助。而且请神容易送神难，这玩意不是随便养的，一般人不敢碰。如果是学养小鬼，有两种，一种是供奉恶灵，在供养之前就达成契约，恶灵会帮助你完成心愿，但你必须得付出一些东西，也许是阳寿，也许是健康，也许是身边的人。谢雨晴皱眉道，我不明白，这样一来，供养者是付出了，但恶灵又能收获什么呢？活人的阳寿什么的，对他来说又有什么用呢？叶绍阳说，阴间有个衙门叫寻转司，是管人间交易的，任何的契约都可以在那里换成一种能量，供一方吸取。换句话说，恶灵拿了你的阳寿或精气，精气就是人的体肤健康之气，到了寻转司都可以换成他自己需要的东西。一般来说是修为，契约之力高于一切，这是天地大道的一种。还有一种血养小鬼，就是庄小姐这种了。小鬼本身被做法去除了煞气，封印在灵身里，不会伤人，可以活养。但是有些人为了快速达到一些目的，使用了血养之法，生血生肉，会帮助他开启邪修。随着修为增加，他对贡品的要求也会增加，一开始只是增加数量，后来可能需要人肉和人血，如果满足不了，就会反噬供养者。庄宇宁听到这里，脸色惨白，额头上渗出一层汗珠，说，可是我养的小鬼最初对我真的很好，一点不像现在这样，这是我用生血生肉供养的结果吗？可我这样供养的时间并不久啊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变化？他的话倒是提醒了叶绍阳，他皱了皱眉，说道，他是用凤鬼烛造出的恶灵，天生煞气充盈，按说他不可能伪装成普通小鬼的样子。这件事我也不明白，慢慢调查吧。警车开到庄宇宁家楼下，不知什么时候来电了，别墅里好几个地方都开着灯，院门也敞开着。四人从院子进去，各自收拾妥当后，庄宇宁将一个红绸布的包放在茶几上，打开之后，
一只三角的香炉出现在众人视线下。叶绍阳立刻凑上去查看，香炉有一个大茶壶那么大，黄铜材质，雕工很精细，正反两面各雕刻着一种上古神魔的图形。叶绍阳没有细看，往香炉内部看去，还有一些没烧尽的香头和香灰。叶绍阳捻起一撮香灰，凑到鼻下闻了闻，的确残留着一丝鬼气。于是让小马跑腿，把自己刚才洗澡时解下的背包拿来，取出一张灵符，用朱砂笔画了几道，从香炉里捡起几个香头放进去，四角对折，转头命令小马去拿2根筷子、1个碗，舀半碗米送来。小马刚站起来，庄宇宁说道：“我家厨房不开火，没米，我楼上有一些插香用的糯米，行吗？”叶绍阳说：“是米就行。”庄宇宁立刻上楼，几分钟后把叶绍阳要的东西送下来，摆在茶几上。叶绍阳把包好香灰的符纸埋进糯米下面，再把2根筷子竖着插进去，之后从背包里取出一小把红绡，撒在碗底剩余的水中，等化开之后，顺着2根筷子倒下去，一直进入碗底。等了几秒钟不到，碗里的糯米开始向外翻动，一只浑身通红的飞蛾钻了出来，顺着2根筷子一直爬到顶端。长长的翅膀上有2个绿色的圆点，好像人的2只眼睛。小马3人一看之下，立刻后退。小马惊道：“这飞蛾哪里来的？”叶绍阳说：“这是茅山秘术，鬼气化蝶。”小马纠正道：“这是蝴蝶吗？这明明是飞蛾。”叶绍阳翻了翻白眼说：“书上就这么写的，我有什么办法？”说着，嘴巴凑到碗口，对飞蛾吹了口气。飞蛾立刻振翅飞起，毫不停留地飞出院子。叶绍阳立刻跟上去，一直来到院子的草坪上，当中有个鱼池，飞蛾落到鱼池里就不见了。叶绍阳俯身看去，鱼池呈椭圆形，长不过2-3米，由水泥砌成，四壁镶嵌着若干鹅卵石，里面游着一些脑袋很胖、5颜6色的鱼。叶绍阳只是把脑袋凑近了一点去看，这些鱼立刻停止游动，翻着眼睛向上看他。叶绍阳暗暗吸了口气，道：“问题严重了。”庄宇宁紧张问道：“怎么了？”叶绍阳本想明说，转头看到庄宇宁脸色更差了，又想到夜已深，今天晚上肯定是没法做法了，把真相说出来只会令他坐立不安，于是摇了摇头道：“没什么大事，先回去睡觉吧，明天再说。这件事情不是短期能解决的。”庄宇宁听得这么说，也不好再说什么了。叶绍阳从背包里取出5行旗，插在鱼池四周，拉上朱砂线，将整个鱼池圈了起来，然后招呼大家进屋。谢雨晴很快就告辞了。叶绍阳回到院子，招呼小马和庄宇宁上去休息。上楼的途中，庄宇宁不断打着喷嚏。到了2楼，叶绍阳把庄宇宁叫住，转身对小马说道：“去接一杯水来。”小马回来之后，叶绍阳已经画好了一张符，手指一弹，灵符自燃，就在自己手中烧成灰，揉碎了放入水杯里，递给庄宇宁，说：“这是祛湿符，你被雨淋发烧了，喝完这个去睡一觉就没事了。”虽然在山上没怎么好好学过艺术，不过这种简单的一符，叶绍阳还是会画的。第2天，众人一起吃早饭。叶绍阳一边吃着早饭，一边询问朱中营的大致情况。听庄宇宁讲完，点点头道：“我们吃完早饭就过去。”庄宇宁有些吃惊：“不应该先处理花园里的情况吗？”叶绍阳说：“花园那个东西已经被5行旗阵圈住，什么时候处理都行。朱中营家就在石城，
住在郊区的一个高档别墅区。吃完饭，庄宇宁开车载着叶绍阳和小马过去。途中，他按照叶绍阳的意思，打电话给朱中营的父亲，表示想去看望朱中营，结果遭到拒绝。庄宇宁皱着眉头说道，他爸爸不想让任何人见到朱中营现在的样子。他爸爸很有钱，很要面子。自从朱中营生病，闹出在大街上抓别人孩子这种事后，就被他爸爸关在家里，不见任何生人。他怕人嘲笑朱中营现在的样子。叶绍阳点点头道，可以理解，不过我们非去不可。于是庄宇宁把车开到市区一家高档的糕点店，选了几样女孩子爱吃的糕点，然后开车直奔朱中营位于郊区的家。1个小时后，车子停在一栋外形很中式的别墅前。庄宇宁带着叶绍阳和小马下车，进去按响了门铃。一个穿40多岁，看上去很有涵养的中年男人打开门，一眼看到庄宇宁，愣了一下，笑道，是宇宁呀，请进。这2位是？庄宇宁赶紧说，这2位都是朱中营从前的朋友，留学刚回来，听说了朱中营的情况，想要来看望他。叶绍阳2人笑着跟他打了招呼。朱先生勉强笑了笑，道，先进屋吧。别墅的1楼是一间光线充足的客厅，中式装修，古色古香。叶绍阳进门之后，神色立刻变得凝重起来，四下打量一番，又刻意从通往2楼的楼梯口走过，心中有了几分判断。朱先生请3人在沙发上坐下，招呼保姆上来沏茶。一番寒暄过后，朱先生依然拒绝了几人想见朱中营的请求。庄宇宁知道再说下去也没意义，反而会伤了和气。想了想，只有先行离开，回去商量别的办法。叶绍阳沉默地来到门口，突然回过头，对送他们出来的朱先生说道，朱先生，我不是什么留学生，也不是朱中营的朋友，我今天来是想治好你女儿的病。朱先生怔住，眼中闪过一道光芒，说，你是医生？叶绍阳说，不是，倒是。朱先生眼中的光芒瞬间熄灭，笑了笑道，倒是啊，谢谢了，不过还是免了吧。伸手做出了请的手势。叶绍阳却站着不动，继续对朱先生道，朱先生不信任我，是不是之前那些法事都失败了，所以你心灰意冷？朱先生愣住，随即释然，笑了笑道，看来你来之前做足了功课啊。叶绍阳听出他的意思，以为自己来之前找人打听过他家的情况，然后跟那些神棍一样也来骗一笔钱。当下也不解释，指着金鱼缸说道，这是风水鱼，鱼摆在门后，叫做门门结鱼，但你养的不是金鱼，而是黑鱼。黑鱼背黑肚白，吸阴吐阳，所以你这风水鱼结鱼的不是钱，而是阳气。因为你这屋里阴气太重，我说的对吗？朱先生目瞪口呆地看着他，刚要开门，叶绍阳挥手止住，走到阳台的落地衣门前，指着左右两边多出来的一堵墙说道，你这本来是开放式的落地窗，故意把墙的两边封上，因为日出无极，有极而亏，这2堵就是遮阴墙。你这房间的阳穴在两边的子午位，这样一来，采光足够，阳气按9宫循环，经过两边的遮阴墙，折回往复，循环不息。这样一来，这房间的阳气就能够达到最旺盛的状态。由于你这是复式楼房，楼梯旋转，贴了烽火山林的壁纸，更能帮助阳气旋转向上。你的女儿一定就住在楼上，你这个风水局的目的就是为了聚拢阳气，去抵消你女儿身上的阴气。
朱先生听了这么一段关于风水的讲解，眼神慢慢变得柔和起来。叶绍阳抓住机会说道：“给你攘卜风水这个家伙有点水平，但是用这办法来治你女儿的病，简直微乎其微。我不知道他是有心无力，还是压根就没找到病根所在。”朱先生犹豫了一下，一咬牙说道：“不瞒这位先生，自从小莹出事后，经常在房间内传出一个幼童的鬼笑声，然后就是她的惨叫。但她的房里根本就不可能有幼童。我本来不信鬼神的，逐渐也不得不信了。从那之后，我至少请了10个道士法师前来做法，结果都逃之夭夭了。还有一个甚至莫名其妙死在小莹的房间里。之后我去外地打听，找到3个道士一起来做法。他们说是有小鬼在缠着小莹，但是对付不过，只好布下这个风水局，说稍微能缓解小莹的情况。然后他们去请他们的师傅出山，可是1个多月过去，至今没有头绪。叶绍阳说：“既然如此，就让我试试，如果治不好，我1分钱不要。”庄宇宁也趁机对叶绍阳大加夸赞，说他是如何勇斗小鬼云云。朱先生听罢，赶紧在前面引路，领着3人来到2楼。对面是一条走道，叶绍阳一眼扫去，顿时无语。走廊上到处贴满了黄符，密密麻麻，跟电线杆上的小广告似的。跟着朱先生来到最里面的一间门外，轻轻推开门。叶绍阳3人立刻伸头看进去，一个蓬头垢面的少女坐在床上，面孔消瘦，神情萎靡，额头上贴着2块白色的东西，眼神空洞地望着对面的墙壁，对3人的到来一点反应也没有。庄宇宁好奇问道：“他额头上贴的什么东西？”朱先生道：“这是小儿退热贴，有点凉凉的，但是不冰。他总说头疼，贴这个能舒服一点。”叶绍阳没有去看这些，甚至连朱中营的脸都没去看，而是皱眉盯着朱中营的肩膀，叹了口气道：“原来是这样。”随即对朱先生道：“我做法需要安静，朱先生你还是回避一下吧，我保证还你一个好好的女儿。”朱先生犹豫了一下，只能照办，小心嘱咐了几句之后，转身出门。叶绍阳转身把门关上，为防万一，画了一张镇魂符贴在门上，然后转过身，神色有些凝重地望着朱中营。庄宇宁见他目光有异，小声问道：“绍阳，你看到什么了？”叶绍阳从背包里取出一瓶七星草液，在他和小马眼睛上各喷了一下，道：“自己看吧，别吓到了。”庄宇宁揉了揉眼睛，睁眼朝朱中营望去，表情登时僵住，身体靠在门上，双手捂住嘴巴，免得尖叫出来。在朱中营的肩膀上骑坐着一个2、3岁大的小女孩，头发很长，一直垂到床上，穿一身皱巴巴的红色睡衣，身材干瘦，2只眼睛格外的大，漆黑一片，看不到白眼球。他骑坐在朱中营的脖子上，2只小手分别掐着他2边太阳穴，手指一直伸进脑袋里。发现叶绍阳3人能看到自己后，他一点也不害怕，咧开嘴，露出2只尖牙，对他们做出威胁的表情。小马虽然也被这场面吓了大跳，但他的免疫力要强得多，没一会就缓过来，望着那小鬼说道：“这是什么鬼？他2只手在干什么？”叶绍阳说：“他在吸取朱中营的生魂，用来食用。”小马震惊道：“是一种修炼方式。”见叶绍阳点头，急忙又问：“那小莹还有救吗？”叶绍阳说：“7魄已经被吃了2魄，所以人会疯癫。咱们要是来得再晚1、2个月，他被吃掉3魄以上，
就算重新聚魂，神智也不好恢复了。叶绍阳说着，朝着朱中营走了过去。他暗中封住了体内的罡气，致使那小鬼根本察觉不出他的法力高低。见他靠近，立刻放开朱中营，头朝下跳下了床。落地的瞬间，原本光洁的地面突然出现了一滩血泊。小鬼全身没入血泊之中，连同血泊一起消失不见。庄宇宁紧张地环顾左右，突然觉得脚底有些发软，低头看去，脚下的地板不知什么出现一滩血泊，一双沾满鲜血的手从下面伸出来，抓住他的双脚，用力往下拉去。庄宇宁立刻感到自己的意识脱离了身体，一点点被拉入血泊之中。叶绍阳一个箭步冲过去，将刚画好的一张定魂符贴在庄宇宁的面门上，安慰道：“他在拉你的魂魄，贴上定魂符就没事了。”说完，也给小马脸上贴了一张。小鬼见庄宇宁的双脚拉不动，立刻放弃，潜入地下，血泊再度消失。过了没一会，一滩血泊从叶绍阳立足之处向外蔓延开去。叶绍阳冷哼一声，右手小指甲弹出朱砂，在左手掌心描绘着锁魂印。没等画完，一双手从血泊里伸出来，抓住了他的双脚。叶绍阳全然不管，继续不急不慢地画着。他两只脚像柱子一样定在地上，任那小鬼如何运用鬼力去拉扯，一动也不动。等锁魂印画好，叶绍阳弯下身子，右手抓住小鬼的一只手向上一拉，同时自己猛然向后跳起，一个浑身是血的身体被从血泊下面拉上来。正是那相貌恐怖的小鬼，长长的头发盖住全身。不甘被擒的他怪叫一声，长发向四周分开，如同数条大蛇，扭动着身躯朝叶绍阳全身不同部位击去。叶绍阳看也不看一眼，抬起左手，一掌拍在他的鬼门上。拿开之后，小鬼的额头上立刻多了一道亮晶晶的印记。万法归元，上阵锁魂，定。叶绍阳捏起锁魂咒的法诀，突出中指，在小鬼的印堂处点了一下。小鬼浑身抽搐了一会，立刻不动了，张开嘴，缓缓吐出一口黑色的鬼气。叶绍阳抬起右手，做拈花姿势，大喝一声：“收！”那一股鬼气自动流向他的手指，在拇指的指甲上凝结成一层黑色的膏状，被他取出一张符纸，慢慢擦干净。看着地上那只一动不动的小鬼，淡淡一笑。庄宇宁这才回过神来，有点不敢相信地说道：“这就死了？”叶绍阳说：“魂灭了，只留下鬼身。”庄宇宁这才确信一切结束了，对叶绍阳投去惊羡的一瞥，抬起头朝床上的朱中营看去，他倒在床上，人已经昏迷。庄宇宁不放心地问道：“小营什么时候能醒？”叶绍阳说：“7魄少了2魄，怎么能醒？得先聚魂。”看着地上的小鬼，叶绍阳挠了挠头，说道：“那2道魂魄已经快被他炼化，想重新凝聚挺麻烦的，得用茅山秘法。”叶绍阳感慨地想，这件事也得亏是自己经手，不然交给一般法师，就算杀得了小鬼，想要留住他的鬼身，并把朱中营的魂魄从鬼身里提炼出来，也是极不可能。有念及此，叶绍阳先画了一张聚魂符，贴在小鬼的面门上，打开背包，取出一个白色的塑料瓶，盖子上扎了很多细密的小孔，在小鬼的身上不断摇晃着，白色的粉末纷纷落在小鬼身上。一边解释说这是化生粉，鬼魂在阳间只能以虚影显形，
喷了这东西，他就能像在阴间一样显形了。果然，他话音刚落，小鬼原本透明的身体一点点变得充实起来。没过多久，从外表看，就跟普通的人没有任何区别了。小马感慨地说道：“不过你不是已经杀了他吗？还让他显形干什么？”叶绍阳说：“不显形，我怎么拆骨炼魂？去找姓朱的，要一袋生石灰来。没有就去想办法，快点。”小马立刻开门出去，等待了1刻钟不到，小马推门进来，跟朱先生一起抬着一袋石灰进来。叶绍阳有些吃惊地说道：“这么神速？”朱先生说：“附近有家装修公司，我去买了，立刻就来。”朱先生说完，立刻跑到朱中营身边，检查了他的心跳和脉搏，发现一切正常，这才放下心来，回头打量起躺在地上的小鬼。方才小马已经跟他讲了大致的情况，算是有了心理准备。但是真的看到小鬼的尸体，朱先生如同一切普通人，震惊的好像掉了魂一样。叶绍阳让小马动手，把一口袋石灰都倒在地上，铺成一个长方形，然后把小鬼的尸体搬上去，取出茅山灭灵钉，掀起小鬼的衣服，在心窝处扎了下去。立刻便有一股腥臭的黑血流了出来，被生石灰吸收。小马等人这才明白石灰的用途。灭灵钉顺着胸口往下，一口气滑到小腹的位置，叶绍阳才放下灭灵钉，从背包里取出针盒，挑了8根大针，两两一组，分别从上下2个方向刺入小鬼被打开的皮肉两边，将肚皮撑开。肚子里跟人类一样，是一堆花花绿绿的内脏和肠子。叶绍阳立刻画了一张符，丢进腹腔，做法燃烧起来，一腔内脏都化成了黑色鬼血，从灭灵钉开的血槽里流出，渗入生石灰中。把腹腔清理干净后，叶绍阳这才动手，用灭灵钉切开肋骨，截取了不同位置的8根黑乎乎的鬼骨下来，让朱先生拿了一口砂锅过来，把鬼骨头放进锅里，取出装着焦油的塑料瓶，往砂锅里倒入一些，再撒进一层硫磺，用符火点燃，然后把1枚注母大钱丢进锅里，自己盘膝坐在一边，不断念咒。随着硫磺和焦油燃烧，鬼骨头一点点融化成绿色的液体，足有半锅之多。又过20分钟左右，这些绿色液体也被烤干。小马等人伸头看去，砂锅里连一块骨头渣也没剩下，只有那枚注母大钱躺在锅底，原本金灿灿的铜钱此时变成了墨绿色。叶绍阳拈起注母大钱，来到床前，把它塞进朱中营的嘴巴里，压在舌头下面，右手中指按住他的人中，沉声念道：“一念铸成，浴火重生，所失魂魄，顷刻俱生，急急如律令。”一道紫光顺着朱中营的皮肤蔓延开来，几分钟后遍布全身，然后一点点消退，恢复正常的颜色。叶绍阳这才拿出注母大钱，小马等人定睛看去，铜钱已经又变得金灿灿的了。叶绍阳擦着额头上的汗珠，从拆骨、炼魂再到聚魂，这一路程序下来，自己花费的法力不亚于诛杀10只厉鬼。朱先生皱眉看着女儿，说道：“叶先生，他怎么还没醒？”叶绍阳说：“他魂魄丢了那么久，虽然我用秘法聚魂，但也需要一点时间来重新入神，很快就好了。”话刚落音，朱中营突然发出一声咳嗽，休息3秒，喝口茶，马上回来。3、2、1，我回来了。喜欢我故事的听友可以点赞视频以及订阅我的油管频道，搜索燃烧的故事。您的支持是我日更的最大动力。
回到故事里，几秒钟后，缓缓睁开了眼睛，涣散的瞳孔一点点聚焦，落在朱先生的脸上，虚弱地叫了一声爸爸。自从他生病之后，任何人都不认识，现在他居然会叫爸爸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朱先生有点不敢相信，怔怔地看着他。小莹，你还记得我？朱中营反倒有些吃惊，我又没失忆，我怎么会不记得你？朱先生这才明白，女儿的病势彻底好了，顾不上有外人在场，上前紧紧抱住女儿，泪流不止。朱中营趴在父亲肩膀上，看着叶绍阳等人，脸上露出迷茫的表情，直到看到庄宇宁才笑了笑。庄宇宁上前去坐在他身边，握着他的手，把自从他昏迷之后的事情简单地说了一遍。朱中营脸色变了又变，低下头去，沉默良久，抬起头朝叶绍阳看去，感激地说道：谢谢你了，叶先生，谢谢你们。真没有想到我会经历这么可怕的事情，幸好遇到你，不然我可能要当一辈子疯子了。叶绍阳笑笑说：有些事情你应该慢慢能回忆起来了吧？你是怎么样招惹到这个小鬼的？朱中营低头思索了片刻，看了父亲一眼，道：爸，你能不能回避一下？朱先生说：行，我去给你妈打个电话，报告这个喜讯，让她马上赶回来。说罢，抹了把眼泪，向外走去。朱中营看着叶绍阳说：我把我爸支走，就是不想让他知道我养小鬼的事。叶绍阳点点头，庄宇宁却是大吃一惊：什么？小莹，刚才那个是你养的小鬼吗？朱中营摇摇头说：不是，我就是因为小鬼丢了才上了当，被这小鬼趁虚而入。朱中营开始讲述过去的事情。那个时候，我为了上学方便，住在我大学城的房子里。我前男友吴森经常来，发现我养小鬼这件事，很生气，说不想跟一个神婆在一起，天天数落我，让我把小鬼丢掉。我没办法，只好听他的，把古曼童给丢了。但没过多久，我就发现他出轨，我很生气，吵了一架之后，我们分居了。从那以后，我的生活发生了很多变化。我很后悔把小鬼扔掉这件事，就想找回来，但是古曼童早就不知道丢到哪里去了，也许被环卫工人清扫了。没有办法之下，我只好找老胡去询问，他跟我说了一种开启魂印的办法。我在家试了，结果没找回我自己的小鬼，反而招来这个东西。之后我做了什么，我完全不记得，直到你们把我救回来。叶绍阳缓缓点头，听到这，总算明白那个小女孩厉鬼是怎么附到他身上的了。鬼上身并不容易，一定是他为了找到自己的小鬼，用了类似引灯法之类的秘术，导致恶灵附身。庄宇宁猜测道：会不会是那个胡先生故意陷害你？朱中营想了想道：应该不会吧，我跟他无冤无仇的，而且关系不错，可能是我自己操作失误，或者运气不好。差点忘了问，你们来找我，本来是有什么目的？庄宇宁叹了口气，把自己的经历大致讲了一遍。朱中营听完，很是过意不去，这么说，是我害了你，当初不该介绍你养小鬼的。庄宇宁摇头道：不能这么说，你当时也是为我好，而且是我自己决定血养的，跟你没关系。不过我现在必须联系上胡先生，才能展开调查，你一定要帮我。朱中营抓住他的手说道：你的事我也有责任，我肯定帮你，但是我刚才听你说的，万一算计你的人是胡先生，你们要对付他吗？庄宇宁叹了口气：我不太懂这方面，全听邵阳安排。朱中营转头看着叶绍阳说道：叶先生，你救了我，所以我要跟你说实话。胡先生在石城卖出过不少小鬼，
买家都是一些达官贵人，这些人对他非常尊敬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如果让他知道你们对付他，你们会非常危险。小马痴然一笑，帮叶绍阳说话。叶绍阳摆摆手让他住口，对朱中营说道：多谢你的提醒，我会小心行事。你只要把这个胡先生的联系方式给我就行。朱中营犹豫道：这个当然没问题，只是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叶先生，你有没有办法帮我找回我的小鬼？原因请允许我保密。叶绍阳想了一下，说道：帮你找小鬼可以，不过我也不可能大海捞针。你这里还有没有跟他有关的东西？任何都行。朱中营想了想，道：古曼童被我给丢了，不过在丢弃之前，我发现里面是中空的，有几片亮晶晶的东西，怀疑是他身上的，所以留下做纪念了。不知道你能不能用得上。说完，带着3人来到隔壁房间，翻箱倒柜，找到一个首饰盒，当着大家的面打开。盒子里几个略有弧度的薄片，果然如朱中营所说，闪烁着一层蓝色的荧光，就算在白天也有一些亮度。叶绍阳一看之下，立刻笑了起来，道：有这东西在手，事情就成了一半了。这是鬼指甲，这东西在人间就呈现出这种样子。鬼指甲是鬼气之末，就像残蜕皮一样，半年就要脱落一次。这玩意能入法药，在鬼市上很值钱的。叶绍阳说完，捻起一块鬼指甲，使出罡气感知了一下，上面还残留着一丝鬼气，非常纯净，是正修之鬼。叶绍阳又问了他一些小鬼的情况，便让他在家等待结果，告辞离开。朱中营送他们下楼，见到朱先生。朱先生对叶绍阳感激不已，坚持要宴请他，表示谢意。叶绍阳已还有事要办，谢绝了，临走前留下自己的银行卡号。朱先生送他们出门，再三道谢。叶绍阳让小马用手机导航，把之前从朱中营口中问到的他丢弃小鬼灵身的地名输入进去。儿童游乐园5个字跳入眼帘，离朱中营丢弃小鬼灵身的地方只相差不到1公里，于是决定就去这个儿童乐园，不过要晚上去。咱们现在先回去处理花园那个东西。叶绍阳想了想，让庄宇宁先开车去卖农具的商店，买了2把尖头扁铲交给小马，然后开车往别墅赶。庄宇宁的花园里到底有什么鬼怪呢？叶绍阳准备怎么除掉他们呢？下一篇故事再给各位听友讲述。好了，听友们，这篇故事到此结束，敬请期待下一篇更精彩。